游乐场变事故现场，遭遇意外怎么办？一头扎进游乐场，海盗船、大摆锤、过山车，感受风雨速度的激情，真爽啊！可是刺激与危险往往只有一线之隔。近年来，游乐场设备断裂、坠落、悬停、倒塌等造成了不少事故。除了设备故障、游客不遵守安全规则或突发身体不适等，也是引发事故的重要原因。所以，了解自己和设备是避开危险的两剂良药。入场前确认自己的身体状态，身体不适或有这些情况的游客禁止乘坐危险项目。正确着装，仔细阅读入口处的游客须知，了解乘坐规则。入场后严格按照指示进行操作，取下容易跌落的小物件，乘坐时必须系好安全装置。坐好后不要把身体伸出或站立，这些行为绝对禁止。在设备没有完全停稳或没有得到工作人员明示前，不要自行离场。乘坐飞椅等包含公转和自转的设施时，如果感到身体不适，要立即用夸张手势和表情向工作人员示意，或者拍打设备呼救，避免更大的意外伤害。游乐场事故多为这几类，一旦发生停电导致设备骤停，游客悬挂在半空时，千万不要惊慌失措，注意收听广播，听从工作人员安排，抓紧设备上的安全装置，切勿乱动或自行解除安全装置。游乐园的供电系统一般都是双向送电，一条线路出现问题，另一条线路会主动核闸送电。即使短时间内不能排除故障，工作人员也可以利用梯子或升降机等将游客安全接到地面，所以等待救援的过程中一定要保持冷静。如果不幸遇到设备剧烈晃动，一定要紧紧抓住安全装置，以防被甩出去，同时要大声呼救，寻求工作人员或他人帮助。如果不幸跌落，旁人不要轻易移动伤者，赶紧寻找游乐场急救人员或拨打120。游乐设备发生火灾是相当危险的，由于乘客被安全设备固定在座位动弹不得，通常只能被动等待救援。为提高逃生几率，可用衣物或手帕等折叠捂住口鼻，减少烟雾吸入。如果不幸出现意外伤亡，设备外的人员切勿恐慌拥挤，要在工作人员的指挥下尽可能及时疏散和撤离。避免遭遇大型游乐设备事故最有效的方法是不去乘坐三无设备，另外也不要在这些设备上玩耍。登上游乐设备时，多留心观察周围有无危险因素、有无易燃物，并将可疑情况及时通知工作人员，也不要在游乐设备缝隙里塞纸屑、包装纸等废弃物。带孩子乘坐游乐设施更要多加注意，慎重选择游乐项目。儿童身体没有发育完全，很多大型项目可能对儿童造成内伤，有的刺激项目即使小孩能玩也需要家长陪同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